它叫吉隆福宝，它是在地委托行名店碗角咖啡他们特制的。这个是上面是咸光饼，然后里面夹的是红烧肉。山猪肉，这是山猪肉，嗯，生的山猪肉，对，席肉。它真的很咸。现在可以看到我们晚上的阿根廷造船厂，其实你看非常的漂亮，配合上这个光跟影跟烟跟雾，还有一点点雨。泰哥秀友，大家来到基隆。至于为什么要来到基隆呢？你知道吗？你知道吗？你们都不知道。但大家都知道说，在基隆呢，其实它有独特的地理位置以及丰富的历史文化。在这两大因素之下呢，让基隆成为独树一格的城市。那除此之外呢，基隆的架杠海口味美食也让这个城市更增添一绝风味。也因此，在这一次的展览期间，除了有好吃好玩的市集之外，这边还有以基隆美食为线索所举办的这个展览呢，要让大家不仅是吃美食吃进门道，更会在各个展区玩到爆。到底有什么好玩的地方呢？现在就跟着我的脚步一起去看看吧。现在我们可以看到呢，进港呢就是我们这个陈伯限定的豪华客船夏日海洋号终于开进来了。等等，我就要踏上这条船，进行一个不一样的城市博览会之旅。每次来到基隆啊，我们都只能在路上交通，但这一次我要借由搭这个夏日海洋号，从海上的观点去看到每个展区不一样的面貌。到底有什么可以值得我们期待的呢？现在就跟我一起上船去吧。登上这个夏日海洋号，可以看到这个船现在正要缓缓的出港，而且你看到其实蛮多民众啊，都一同这个购票来体验这个行程。原因很简单，是因为这样的行程其实你平常来基隆可能机会很小遇到，但是你在这个陈伯期间来呢，其实搭乘了这个豪华的客船夏日海洋号，别有一番风味哦。你看我们现在要往这个基隆港的港口出去，我们的目的地就是这个正滨渔港。那正滨渔港大家也都知道嘛，就是所谓有彩色屋的地方。那等等呢，我们就边带大家来看一下，说到底这个展区以及这艘船会经过哪些路线。平常都是从这个路上的角度在看基隆，那我们今天从船上的角度来这个欣赏基隆的美。然后船上的导览其实也让我们知道很多基隆过去的一些文化跟历史，这样，那我觉得非常棒。好嘞，我们刚刚从这个夏日海洋号下船之后呢，第一站就来到了这个所谓的大基隆市。到底什么是大基隆市呢？其实我们可以看一下周遭的环境，其实它就是一个市集。但这个市集呢非常的特别，它运用了基隆在地的美食以及各大的经典的一些味道来衬托这个市集。那到底它是什么概念呢？我们今天请到一个好朋友来跟我们介绍，他就是皮皮。Hello， 哎，皮皮啊，想请教一下，这么大的规模，我听说竟有30摊的摊位来耶，是为什么？怎么挑选的、啊？其实这个叫大基隆市的原因啊，是因为基隆是一个口岸嘛，它是吞吐多元文化的港口，所以一路下来其实有非常多的国家，从大航海时代开始，荷兰啊、西班牙、葡萄牙、日本啊等等等等，到一直到中国战后，有很多人来台湾的移民文化，其实都造就了基隆这边非常独特的一面。哎，我听说啊，这一次这个摊位里面大家都有一个致敬的对象，可以跟我们介绍一下他致敬的什么样的对象呢？来，今天天气好热哦，我一看的时候就好想喝一杯 Mojito。这个 Mojito 看起来好像很赞哎，对啊，他这里就写了致敬荷兰香料精神。没错，因为你记得荷兰那时候大航海时代的时候来到台湾啊，所以就希望借由这个 Mojito， 然后琴酒的文化来致敬一下。哇塞，所以说其实我们看到这里有很多的摊位是都蛮有致敬的对象，比如说这摊又是致敬庙口元宵啊，没错，全家福元宵。请教一下，就是说这展区怎么这么特别啊？挂了这么多的这个手套、毛巾、琴，还有晴天娃娃，
这是什么概念啊？因为我们这个大基隆市啊，就是配合这个镇滨渔港的港边，我们那时候就想要塑造成一种海洋海鲜直送市场，非常有活力，很多元热闹的感觉。哦，对，就是捕鱼的渔民他们会用的元素，有渔网啊，然后晒篮啊，就打造成一个有点台味、有点传统、很缤纷的感觉。这是蛮酷的，而且你看，像这边我们就看到一摊，刚刚是致敬荷兰的香料，没错。啊，这边是致敬荷兰的琴酒，荷兰的琴酒。这个摊位其实都每个都有一个元素在耶，没错。哇塞，琳琅满目的这些美食就摆在我们桌前，而且认真讲，其实你说在市集，一般的市集里面怎么可能会有这些食物出现？每一个看起来都很像是在餐厅吃的啊，真的。哎，这样子的难度很高吧？你们办这个展览？超高的啊，因为我们一共邀请了将近29间品牌，他们一起来参与这次的活动。然后每一个呢，他们都有为了致敬基隆的历史，特别设计一道特色的料理。因为有些料理反而不是在你去他们店家就一定吃得到的，是在现在在大基隆是3天里面才吃得到的。这个是长得像汉堡的，这一个是。它叫基隆福宝，它是在地韦伯行名店碗角咖啡他们特制的。这个是上面是咸光饼，然后里面讲的是红烧肉，因为它致敬福州的饮食文化，所以你可以吃看看，那咬下去咸香够味。它那个红烧肉的味道非常的浓哦，然后再加上那个饼咸咸咸咸的，其实整个口感跟我们在吃一般的这种台式汉堡是比较不一样的，完全不一样。那你要喝看看。而且它有加一点这个小黄瓜，其实是整个吃起来是蛮清爽的味道。那这杯呢？这杯是橄榄冰咖啡，它也是碗角就是特别单端出来的特殊饮品。哎，它很好喝哎，它的喝下去它不是苦的，它是一个咸甜咸甜的这个香味的咖啡融合在这里面。这一间是台北有一间生吐司的名店，它这是为了基隆特制的，就是海鲜生吐司盒子。它的料超新鲜的哦，里面有蚵仔，然后花枝块，基隆的味道。基隆的海味，因为就是海味，非常的鲜。甜点我真的最喜欢的这一个是新叶台菜，它为了致敬福州料理，它叫纯粹玉米杯，它下面是非常新鲜的玉米，然后再加上面的红豆啊、坚果跟米汤，然后搭配成一个甜点杯，就这样拿着，你可以边走边吃边逛，超级好吃的。这是台北的东区的一家非常有名的名店，它为了这次特制的我们致敬荷兰历史的，所以你看一下荷兰小松饼，它这次很有趣啊，它这次里面还特别加了现在时令的芒果果酱。然后还有下面还有大溪地香草的冰淇淋，然后配一杯脆脆的饼干，然后沾着小松饼吃。来吃看看，吃看看，超想吃的，好浓哦。我们除了身体吃饱之外，我觉得心理也要有点，心理一定要，心理也要有点提升。所以等等，我们要带大家去一个洗涤心理，让心理可以更加升华的地方，到底是哪里呢？等一下就跟着我一起去吧。可以看到我身后这栋非常雄伟的建筑，它就是镇滨渔会大楼。说起这个镇滨渔会大楼，其实它的历史非常的悠久，它是1934年，也就是昭和9年，由台北州水产会所成立的一个大楼。它原本叫做水产馆，然后后来呢，它被这个中华民国的海军接收之后呢，接着辗转的又被这个基隆区域的渔会给收购。那它在2003年的时候呢，经由各方就基隆市民的争取之下，它成为了一个古迹。不过很不幸的，在2013年的时候呢，它发生了一场火灾，导致有一些部分的这个建筑物呢受损了。不过后来在市府的推动之下，2019年就是他们找到了新的团队，来以修旧如旧的概念，把这栋镇滨渔会大楼重新的再把它盖起来。那今天在这栋大楼里面呢，举办了一个展览。是特别是以食物作为线索，在里面做出很多的展览。哦，好嘞，我们刚刚走进来这个古色古香的这个镇滨渔会大楼，其实看了非常多的展，但其中有一个我觉得非常的特别，它的名字叫做"有一种味道在基隆上岸"，到底是什么意思啊？
这个有一种味道在基隆上岸，是因为基隆人其实是一个非常讲究吃的城市，所以这一次我们在策划的时候呢，我们安排了刚刚的美食市集大基隆市，还有这个饮食文化的特展，有一种味道在基隆上岸。我们希望借由这个展览，可以让大家认识三种基隆经典的味道。到底是哪三种啊？我们第一件是我们调查最喜欢基隆特别的小吃，叫做咖喱沙茶。咖喱沙茶？对啊，咖喱沙茶。哦，进来这个展厅，我觉得非常有味道。基隆真的是一个咖喱城市耶。哦，其实不只是咖喱，然后它是咖喱加上沙茶，所以它是合起来的，所以才会有这种基隆经典的味道。其实跟基隆这个港口的文化有关系，另外其实也跟两个民族有关系哦。两个民族？两个民族，一个我们查的时候发现是日本人。日本人哦，因为这边有日治时期的遗迹。没错，然后日治时期的时候，基隆刚好在主港工程，所以是一个非常热闹的港口城市。哦，那时候人很多，很多日本人来。是，然后第二个事情是潮汕民族，中国沿海的潮汕人啊，就是爱吃沙茶卤的潮汕人，没错，对不对？没错，就是他们两个。你有没有听过日本那时候有一个明治维新运动啊？有，那个明治天皇所办的那个。没错，明治维新运动的时候，其实就是日本人他们开始洋化运动的时候啊。那记得那时候他们因为洋化的关系，其实带了很多西洋的文化进来，其中包含了饮食文化，所以咖喱在日治时期的时候在台湾就非常有名了。那。接下来就是说，他们两个传到进来之后，借由基隆人在地的想法，再把这原本不同的潮汕人的沙茶跟日本人的咖喱，又再把它融合在一起，融合在一起。为什么会想要把这里设置成是一个这样路边摊？皮皮怎么会有这样的想法啊？因为那时候我们在访问的时候啊，咖喱沙茶是基隆非常道地的庶民小吃，所以我想说这种台味小吃的感觉，我们想要实际上打造成展间。所以其实很多人来参观的时候都问我们说，哎，这里真的有卖吃的吗？那这墙上的这些啊，也都是听说是你的爱店，是不是？没错，我们这是精选了十家非常道地的咖喱跟沙茶的店家，当然也有卖咖喱饭的，每一道我都很喜欢。真的？那你最爱的是？这样说出来可能会得罪一些基隆的在地的朋友，但是如果是我自己最喜欢的，我喜欢仁爱市场二楼的阿娇炒面。哇，你居然说是这盘的主人？没错，而且内行的人可以点咖喱加重，而且还有一个很有特别的地方是，基隆都知道在地的炒面要吃阿字辈的，像我刚刚讲的阿娇，还有非常有名的阿华，有啊，阿芬、阿德，都是阿字辈的。我们这次这个展间就。把好多有名的沙茶的店家都介绍出来，但我觉得有一个我比较跟我以往的想象比较不一样，就是这个卤排骨饭吗？为什么卤排骨饭也有咖喱沙茶口味？你知道吗？其实这是2022城市博览会啊，跟台铁推出一个限定的港都咖喱排骨便当哦。不会这么巧吧？你说的该不会是我手上的这一个吧？就是它。哎，这很难抢哎，我刚。刚我在逛展的时候看到很多人在买，我是想说到底是什么不一样的，原来它有加咖喱哦。对，它这里的卤排骨里面有特别加了咖喱粉腌制，就是为了致敬庙口的卤排骨饭。然后另外为了尝基隆是海港嘛，有很多海味，那基隆最有名的甜不辣就是吉古拉，它里面有特用咖喱粉腌的吉古拉跟鱼丸，然后当作配菜。有，我刚刚看到里面的配菜跟我平常坐火车的时候是完全不一样。完全不一样，没错，非常特色。其实，在咖喱有很多的组合，就是混血再混血，没错，让这个味道就是变成属于是基隆的味道。在地的味道。哇，在品尝完这个咖喱沙茶之后的第二个味道到底又是什么呢？港都咖啡 ，coffee。Coffee， 为什么是 coffee？ 其实基隆是一个港口文化，对，它很早就很多不同的国家文化带进来，日本，然后还有法国、英国各种西班牙，各种都太多了。对，所以咖啡在这边的时候，基隆其实发展的时间非常的久，甚至有可能是台湾最早开始发展咖啡文化的城市哦。基隆的咖啡有很多特色，它从一开始发展的时候，他们是最早的时候受日本的咖啡文化影响，他们叫塞凤，就是虹吸式咖啡。咖啡，没错，它用虹吸式的煮，到现在很多基隆的老咖啡店都还保留了这种煮法哦。基隆还有一个很有特色的地方，就是它有很多的简餐咖啡店。为什么它会有这样子一个文化出现？因为听说基隆啊，很多人都觉得喝咖啡现在想起来是一个很文艺青年才会做的事情。是文青在做的。对，但
但其实在基隆呢，在地的团体雨都漫步，他们曾经跟我们说，基隆喝咖啡的人是从8岁到80岁的人都在喝。8岁到80岁的人都在喝，这会不会太夸张了？这是有一个有点夸张的说法，但他就想要告诉我们，其实在咖啡在基隆是日常文化的一部分。以前有那种像泡沫红茶简餐店啊，这个很熟。基隆现在都还有这种，像是我们现在看到这一家鸟巢咖啡，它在孝义路的大楼的2楼，你可以看到，它可以看到港景第一排。它是港景第一排，没错，非常的漂亮。里面有各种简餐，小火锅啊，热炒啊。它吃完之后，店家还会问你说，哎，要不要来一杯咖啡呢？这就是老基隆人最熟悉的。基隆的咖啡史的演进的过程当中，还有两大阶段，这两大阶段也都是很独树一格的。没错，第一个其实跟基隆的天气有关。你知道基隆有什么天气？是，对，雨都，因为雨都常常下雨啊，所以他们的骑楼文化特别发达。所以在基隆有一种咖啡店，他们会叫做骑楼咖啡哦。哦，是所谓的点阿咖的咖啡就对了。没错。那点阿咖的咖啡又有什么特色呢？像这一间啊，我特别喜欢的，它叫吉利咖啡店。它一样，你可以看到它就在骑楼里面。而且这间咖啡店、啊、它的特点是，它原本是咖啡豆跟咖啡器材的批发商，老板之后自己跳下来做，他觉得自己的咖啡豆新鲜，煮了评价好。喝只杯一杯30元，喝了大家都满意。那它的下一个阶段，我听说另外一个在基隆的咖啡的演变史当中，有一个很特别，叫做市场咖啡。对，市场咖啡是这样，你知道基隆很多大的市场，像是信义市场啊、仁爱市场啊。对，如果你有进去逛过的话，你就记得里面11住行，我想想什么的都摆在一起。我的朋友也很爱喝咖啡，他每次来基隆、上了仁爱市场2楼，他一定要带一杯这个多好走。因为他说多好的咖啡豆子喝起来就是香，而且他的老板是返乡青年，他特别回来就选择在仁爱市场里面开一间非常温馨的小店。他里面有个展板上面写来基隆多好，我觉得很能传达这些咖啡店温馨的感受。他有个很特别的地方是黑白配的多好配拿铁，加上一杯美式，可以选轻焙的，也可以选老基隆人最爱的重烘焙的口味。选一杯多好配的时候，是我推荐来多好咖啡一个一定要尝看看的品项。介绍完这个两种独特味道之后，第三种在基隆上岸的特别的味道又是什么呢？我们要介绍的是传统糕饼。糕饼，通常糕饼啊，有一部分是跟中国的移民有关。每一个移民啊，都会带来他们自己的祭祀文化，然后在台湾各地有传统不同的信仰。基隆有一些很有名的饼店，他们都会卖一种东西，叫做咖喱饼。这个我很爱吃，因为如果里面的咖喱肉馅，对，这个咖喱肉馅很香哎。糕饼有一部分很重要，有一些它要祭祀用，拜拜有不同的糕饼，你拜天公用一种，你拜好兄弟当然有好兄弟专用的糕饼。我只知道烧香会不一样，而已，那拜糕饼也有不一样，拜的糕饼也会不一样，那有什么差别呢？他们不一样的地方啊，其实像以前，现在有农历七月的时候才有，你有没有看过这个？这个不是车轮饼吗？哦，不，这是高润，然后我以为是车。对，这种可是我通常看到都是比较属于湿式的，就是状元糕之类的东西。没有，这种干式的高润，其实以前也是农历七月的时候来拜好兄弟用的糕饼之一哦。它是拿来当拜拜的。那其实我们刚刚说到了，为什么它跟前面提到的这个咖喱沙茶还有咖啡有关系呢？其实，第二个重大的元素就是因为我们在喝咖啡的时候要配一点小东西，对，它其实也可以当甜点，所以它就衍生出把第三种味道的层次也拉上来了，所以第三种这个有一种特别的味道的基隆上岸就衍生是糕饼，对，哇，原来是如此啊，然后 come on， 就这次城市博览会除了很多这个考古遗迹可以看之外，其实还有一些人文的特色的地方，比如说像我身后的这个圆明会馆。那圆明会馆这次呢，在旁边我们设置了一个圆明市集。这圆明市集呢，就结合了当地很多原住民的特色，比如美食、歌舞，还有一些活动可以让民众参加。那到底这个里面有什么样好玩、好吃的东西呢？现在就跟我脚步 ，Let's go！ 好，加油！好，除了很多的文化可以体验之外，其实来到原住民这个原民市集，还有一件非常重要的东西，就是什么？吃东西。而且，我
我女儿叫梅子。哦，你女儿叫梅子，所以她在这里。哦，那大姐，我们这边有什么好吃的东西可以吃嘞？这个鸡肉串是我自己腌的，特殊的酱料。什么酱料？我不告诉你。那有没有比较特别的？特别的情人的眼泪。情人的眼泪是什么？情人的眼泪是有一种像菇类那些的菌类的。那你可以炒来看看吗？可以啊。那我想吃一个情人的眼泪。好。好。另外还有这边我们自己腌制的那个。这是什么？山猪肉。这是山猪肉。嗯。生的山猪肉。对，席肉。席肉。我们讲说席肉，席肉，哦，腌肉哦，嗯，哦，这个就这样生吃哦。对，这个要腌这么多三个月才可以吃。啊，这个跟什么腌？它就盐巴而已。盐，这个配秘鲁很赞，对不对？真的。哇塞，那我一口可以喝一瓶了。一口可以喝一瓶。我们现在看到的这就是传说中非常珍贵的食物哦，它叫做。情人的眼泪，情人的眼泪，还有一个名叫做雨来菇，雨来菇，就是下雨的时候才会来，才会有。所以他说是有一个女生哭哭哭哭哭，那个是分手在上上哭，眼泪掉下来才长这个人。他炒完蛋之后再加上一点简单的调味，其实可以吃得出来，他那个口感是非常的浓郁，那个菇菇的香气很重哦。大姐刚刚有说。你平常啊，就算去部落也不一定吃得到。对对。而唯独他们在办活动或是在这个市集有活动的时候，他才会特别的采来烤给大家吃。鸡肉串，这个自己腌制腌好的时候再给它串。哦，每嚼一次啊，那个香气，那个你的那个腌料的香气就又更跑出来。对，都要顶，要抓好。还蛮好吃的，那我可以尝试一个我刚刚没有吃过的东西，你们要请我吃吗？可以啊。我要吃那个。生猪肉啊！我要不要那么肥哦？这个是瘦肉，瘦肉，嗯，就好像，哎，各位朋友，你看看这是山猪肉，对，喜肉，喜肉，嗯，很咸呐。喂，哎，等一下再打过来，哦，很咸呢。喂。不过真的是越吃越够味哎，这个一定要用白饭或者肉米饭这样子吃，真的是很好吃。它真的很咸。不过这也是一种体验啊，就是说平常我们不是原住民的朋友，其实我们平常要吃到这些美食是很难的，真的非常推荐大家。好，在这次的基隆城市博览会中，到底还有什么样的亮点可期呢？各位看到我身后，其实可以看到朱圣教堂考古遗址。朱圣教堂考古遗址其实它非常的一个重要，为什么？它证明了一件事情，就是在17世纪的时候，西班牙人曾经来到了和平岛上面。它也同样证明了，在大航海时代，和平岛成为了这个各国这个占据台湾的一个重要的据点。那我们现在来到这个地方呢，可以看到我身后，其实看到这个展区非常的大。哇塞，各位可以看到，其实蛮大的哎，而且它以前就是一个教堂。你看这个教堂，它的范围其实蛮清晰的。好了，来到这个考古遗址呢，其实还有一个非常跟科技有结合的地方，那就是我们可以看到它用 AR 重现外观教堂。因为现在这个教堂的外观已经不见了嘛，那很多民众想知道说这个朱圣教堂之前到底长什么样的？其实很简单，我们在这边就有一个 APP 可以下载。下载完毕之后，可以看到你现在在我的 APP 里面，它就有一个扫描框。这扫描框呢，你只要把它对准了这个图片，然后它就开始搜寻。哎，你看，哦，原来这个 AR 它呈现的就是这个朱圣教堂过去的样子。像这样子的这种 AR 重现呢，其实在蛮多地方都有的，也有在介绍历史的，也有在介绍这个教堂外观的。这一次这个基隆办这个城市博览会，你们觉得它好玩吗？还不错啊，可以看到很多没有看过的古迹，算不错。因为基隆老实讲，以前不会去把一些老东西去活化，那现在有做这些，我觉得有用心。好了，这晚上的这个城市博览会到底还有什么样的亮点可以看呢？可以看到我身后，这就是彩色屋。那找到彩色屋其实是很多网美跟 IG 打卡的地方哎，而且每个角度有每个角度不同的美。可是今天我们要晚上来呢，等一下我就带大家揭开这个秘密。Thank you.
除了白天的基隆很好玩之外，其实在晚上的基隆也是一绝。为什么呢？因为除了在正滨渔港的色彩屋有这个光雕秀之外，其实你可以看到我身后这个阿根纳造船厂晚上也是很漂亮啊。而且这个阿根纳造船厂，你白天来的时候，你可以看到在这边是那个宏伟壮观的建筑。虽然它是一个老旧的造船厂，不过呢，这个造船厂啊，在这几年啊，受到许多这个国际导演的青睐哦，都很多来这边拍广告，甚至连美国队长都来这边取景。虽然这个阿根纳造船厂啊，它这么有名，不过它曾经一度啊，因为它年久失修老化，曾经要被拆除的命运，但在基隆市政府的大力的赞助之下呢，它又让它起死回生，换了一个崭新的面貌。现在可以看到我们晚上的阿根纳造船厂，其实你看非常的漂亮，配合上这个光跟影跟烟跟雾，还有一点点雨，哇，你会觉得说晚上这边来这边拍一下，打个卡 ，IG 上发一个动态，其实都是现在大家很流行的一件事情。那除此之外呢，其实啊，说到基隆啊，其实基隆不仅是雨天来、阴天来、晴天来，各个四季来都是很好玩的地方。对了，还有要补充一个小小的优惠跟隐藏秘技，就是说现在呢来到基隆，只要你雨下越大，你的折扣就越多，所以欢迎大家不管是晴天还是下雨天，只要挑对时间来基隆，这个下雨雨下的越大，只要跟特约的这个店家呢造访他的行程，你就会得到意想不到的折扣哦。所以欢迎大家呢，不管是不是在这个期间限定的展览才来，还是说平常日，其实都可以多多的来造访一下基隆，因为基隆真的有很多很多你意想不到的美景与美食。